欢迎来到我们的新闻焦点节目。今天的新闻让我们看到了国际政治的风云变幻。首先，中美之间的紧张局势再次升级，习近平为川普的上台做出紧急布局，中国的制造业 PMI 在十月回升，显示出经济的韧性。另一方面，刘世锦对于刺激政策的谨慎态度也引发了市场的关注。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美国大选的热点话题。民主党副总统贺锦丽在拉斯维加斯的演讲中批评特朗普对女性的保护言论是一种冒犯，强调女性应有的自主权。随着选举日的逼近，超过6000万名选民已提前投票，创下新纪录。最后，新加坡前总理李显阳对当前政府的腐败指控引发了广泛关注，政府则逐一驳斥这些指控，强调反贪腐的决心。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华尔街，中国的制造业在十月有所回升，反映出习近平对于特朗普上台后可能带来的经济影响的紧急布局。与此同时，刘世锦对于刺激政策的态度显得谨慎，他不愿提前透露关于10万亿刺激措施的消息，显示出对经济未来的忧虑和不确定性。这一系列的经济动态表明，中国在面对国际政治变动时，正在采取更为稳健的策略，以应对可能的挑战。韩联社，韩国总统室秘书室长郑振硕在国会听证会上回应了关于总统尹锡悦与政治前客明泰君通话内容被曝光的事件。他指出，在野党选择性的公开通话内容，试图将其解读为总统介入选举的证据，实际上只是政治攻击的延续。郑振硕强调，尹锡悦在通话中并未违反中立义务，因为当时他尚未正式就任总统。此外，通话中提到的党会做出决定，表明尹锡悦并未直接干预选举过程。香港电台，在美国总统选举日临近之际，副总统贺锦丽在拉斯维加斯的竞选活动中强调女性在选举中的重要性，并批评特朗普关于保护女性的言论，认为这样的说法忽视了女性自主做决定的权利。贺锦丽的发言得到了拉丁裔影星珍妮花·罗伯斯的支持，展现出她在争取女性和少数族裔选民中的努力。同时，特朗普团队对媒体的指控显示出选战的激烈程度，超过6000万选民提前投票的数字也打破了往年的记录，预示着此次选举的高参与度。香港电台报道，习近平与阿联酋总统穆罕默德互致贺电，庆祝两国建交40周年。习近平强调，过去40年中，阿关系稳步发展，政治互信不断加强，双方在各领域的合作成果丰硕。穆罕默德在今年5月的国事访问中与习近平共同探讨了中阿关系未来的发展方向。习近平表示，愿以此为新起点，推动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向更高水平迈进，为地区和世界的和平稳定贡献力量。穆罕默德也重申了阿方对巩固和发展阿中关系的坚定承诺。经济日报报道，贺锦丽在美国大选2024的竞选中猛烈抨击特朗普，指其声称保护女性的言论实际上反映了对女性需求的无知。贺锦丽在内华达州与亚利桑那州的活动中指出，特朗普不尊重女性的自由选择，并强调民主党尊重女性的能力和权利。与此同时，特朗普在争取拉丁裔男性和印第安裔选民的支持，试图在关键摇摆州中扩大自己的影响力。贺锦丽的批评显示出他对特朗普言论的强烈反对，认为这种言论不仅冒犯了女性，也反映了特朗普一贯的糟糕发言风格。加巴德的倒戈成为经济日报的另一焦点，他在一次活动中宣布加入共和党，令人瞩目。作为曾经的民主党明星，加巴德的转变引发了现场观众的热烈掌声，特朗普对此也显得颇为惊讶。加巴德在他的畅销书中阐述了自己对民主党的失望，认为该党已偏离了他所认同的价值观，成为一个由精英主导的集团。他的加入被视为共和党的一次重要胜利，可能会改变选战的格局。加巴德的反战立场与特朗普的政策相契合，或将为他在未来的政治生涯打开新的大门。明镜详点就点报道，川普若再次发动贸易战，可能导致许多外企选择撤离中国，这将对中国经济产生重大影响。在此背景下，习近平是否会选择妥协，成为了一个引人关注的问题。同时，朝鲜的军事行动与俄乌冲突为中国提供了新的战略机会，显示出中国在复杂的国际局势中必须在两条战线进行调和与应对，面临着前所未有的挑战与机遇。网易刊登冯巩的文章，回顾了新中国曲艺事业75年的发展历程。他强调，新中国的成立为曲艺事业注入了新生机，改革开放则为其发展带来了新的气象。在新时代，曲艺作为传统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迎来了前所未有的发展机遇。
冯巩通过三个致敬总结了曲艺事业的辉煌成就，指出曲艺工作者应坚持为人民服务，扎根生活，创作出更多优秀作品，以推动曲艺事业的持续创新与发展。星洲网报道，新加坡建国总理李光耀的儿子李显阳对新加坡政府的腐败问题提出指控，声称近年来腐败情况恶化。然而，新加坡政府逐一驳斥了他的指控，强调其在反腐败方面的努力和成就。政府列举了多个反腐案例，证明其对贪污行为的零容忍态度，并指出新加坡在国际反腐排名中的表现持续向好，展现了其在全球金融中心中的地位和对反洗钱标准的遵循。星洲网报道，社交媒体平台脸书上出现了数十个伪装成支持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贺锦丽的群组，实际上却在散布种族主义攻击和虚假信息。这些群组利用诱导转向策略，试图误导贺锦丽的支持者，并为他的竞争对手特朗普进行宣传。研究人员发现，这些群组的成员之间信任度高，使得他们更容易相信虚假内容。随着选举日的临近，贺锦丽的相关群组数量激增，其中有些帖子甚至使用了侮辱性的图片和言论，试图破坏她的公众形象。研究者呼吁公众在获取信息时保持警惕。半岛电视台中文网报道，格鲁吉亚执政党格鲁吉亚梦想党在最近的立法选举中获胜，但反对派和现任总统对结果提出质疑，指控选举存在欺诈。虽然选举委员会进行了重新计票，但结果并未改变，执政党获得 53.9% 的选票，而反对党仅获 37.7%。 反对派认为执政党试图阻碍格鲁吉亚加入欧盟的努力，并与俄罗斯建立更紧密的关系。总统祖拉比什维利拒绝承认选举结果，并表示将继续抗争，掀起了大规模示威，反对派指责选举是被窃取的。华尔街美国分析了当前美国政治选举的动态，指出特朗普通过吸引眼球的方式，利用垃圾车等手段刺激选民，而民主党则在试图通过表演来吸引关注，尽管拜登的表达常常模糊不清，却又试图展现强硬姿态。选民们在这种表演中寻找政治的真实感受，然而政治的复杂性和对立使得选民的选择变得更加困难。各方的策略似乎都在试图在激烈的选战中占据上风，然而选民的真正需求和关切却常常被忽视。美国之音中文网报道，随着美国总统大选的临近，外界对新任总统对台湾海峡议题的立场充满关注。无论是民主党的哈里斯还是共和党的特朗普，双方在民调中势均力敌，选举结果难以预测。分析人士指出，无论谁当选，中国可能会在新总统就职后的前六个月测试其在台海问题上的底线，因此美中台三方需要努力寻求新的关系平衡，以避免局势恶化。特别是在美国在台协会高官蓝英访台的背景下，专家们强调台湾应提升自身防御能力，坚定维护其事实独立。星洲网则关注到96岁的前总理朱镕基在清华大学经济管理学院顾问委员会会议上的罕见发声。朱镕基通过清华校长转达了对顾问委员的问候，显示出他对清华及其经济管理学院持续发展的关心。此次会议吸引了众多中外商界领袖和学者参与，前国家副主席王岐山作为名誉主席也出席并宴请与会者。朱镕基自担任总理以来，因其铁面总理的形象备受瞩目，近年来则因健康原因鲜少公开露面。经济日报报道，特朗普对 CBS 提起诉讼，指控其在贺锦丽的专访中存在误导成分，要求赔偿高达100亿美元。特朗普认为 CBS 故意编辑内容以偏向民主党，影响选民的判断，特别是在2024年总统大选的关键时刻。 CBS 对此回应称，特朗普的指控毫无根据，并表示将积极抗辩。此案引发了对媒体公正性及其在选举期间角色的广泛讨论，凸显出当前美国政治环境的紧张与复杂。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Everything is here for me. Flip the pages one by one. Knowledge under the sun. From dinosaurs to galaxies. A world
Science full of mystery.